你们好，来来来来，我跟你说，有一种歌手叫做天才型歌手，对，有些人唱歌的时候啊，是被歌词啊，被整个这个编曲绑着走，但是他是完全驾驭歌的，他要怎么唱就怎么唱，你们就怎么嗨，对不对？舞台是他的，我之前呢就有听过他的演唱会，我就觉得他现在整个已经是那种，你知道，加演讲长篇他都可以了，哪有，浑然天成啊，对，天生的魅力。来啦，不如呢，你是我们今天最后一枚的歌手，对不对？你用你 rock 的感觉跟所有花莲的朋友问声好喽。现在，好啊。现在广告还没广告，现在在广告，现在在广告，现在广告，那我们先睡一觉了。哦，广告以内的反而可以看得到更真诚的这个萧敬腾，对不对？你现在有什么需求，我们可以帮你达成。现在想要什么？来一个，我想喝一口水。好，喝一口水。没人呐，水水水。哇哦哇！这球速没有，经纪人球速太快。是是是是。那你们需要来个香肠，或者是我们旁边一定有精油啊。麻烦传一个香肠过来哈。好了，我们呢，今天在最后一个开心的时间呢，等一下马上。在一分钟之后呢，我们就要回到这个现场了。那等一下呢，在我们电视转播的现场呢，我们有一些不情之请，不晓得我们的萧天王会配合一下。现场吗？对，现场，回到现场之后，对，当然也是县长想要听你唱现场。有押韵哦，有押韵，对。对，因为我们这个知道啊，你其实跟花莲蛮有渊源的啦。对不对？因为前一阵子呢，你在花莲有帮他们的医院做一个这个募集，对不对？对，医护人员的一个广告，对不对？是。好，我们喝完水了之后呢，好，还有一分钟的时间。对，而且待会呢，我相信我们的天王啊，一定会为我们这个可爱漂亮、好山好水的花莲呢，给我们一些不一样的，对不对？想要知道什么不一样的？剩下几秒，待会回来不要忘记喽，因为待会呢是我们今天。今天最后一趴的压轴，所以呢，请大家务必要把这个热情，全世界都要看到，好不好？好啊，那这样子，萧天王，等一下我们一进现场之后呢，我讲完的 OS， 那你可不可以就哇，就给我们一个 rock 的感觉，好不好？我们现场大家你是说就是跟大家打招呼吗？对，好不好？没问题，教我们怎么变一个 rock， 感觉他的水会丢出去。好，这来了，准备了，各位，好的，在这个开心的时刻呢，回来到2013花。全世界的人又都在看，而在我们今天第一天呢，演员的身旁这一位天王，他要来教大家摇滚，他是萧敬腾。萧敬腾，请掌声。来，萧敬腾，老萧，对所有现场朋友问声好。所有现场的朋友，大家好。对，而且他手上拿着矿泉水还是这么有戏。我觉得这几年啊，萧敬腾真的成长好多好多好多。对，你的舞台魅力啊，你的感觉真的哎，我觉得你有没有考虑？因为现场大概70,000人呐、啊，不然你这样子好不好？你还没有在这个还要再加开演唱会的话，考虑来这边这样好不好？好啊。而且演员你知道吗？刚刚在看那个萧敬腾啊唱歌的时候，你就会觉得有一种很奇妙的氛围。我相信你们跟我有同样的感受，只是我说出来而已。你没有发现他的每个动作，他还有这一招，然后还有这个感觉是没有改，看似很老派的唱法，可是到他身上就是时尚哎，怎么会这样？他现在是一个时尚之人，对呀。而且那我想问问这一位呢，时尚之人兼 rocker 啊，你对于花莲的感觉是如何呢？因为你应该也来过很多次，对。我是花莲人啊，对，是花莲之光，花莲之光，我对花莲是相当熟悉。对，回来花莲的感觉如何呢？你当导游好了啦，因为可能现场有很多不一定是当地人嘛，对不对？盖小姐，我们来花莲啊，花莲哪里都好，哪一个角落。那不然这样，你从中山路开始讲，接林森路，好，一条条开始讲。你最喜欢这样好了，我们来吃萧敬腾最喜欢吃的东西，吃什么？
你有印象？ 我最爱吃我阿嬷煮的饭。哦，那你会建议我们七万的人去你阿嬷？麻烦告诉我们一下。对，你应该不建议我们全部人去你阿嬷家吃饭吧？下次，下次，下次啊。好，那除了家常菜之外呢？如果说我们今天国际间的友人他们知道来花莲了，你会最推荐他们到花莲的哪里玩呢？哪里都好啊，哪里都好，真的哪里都好。就是刚刚就说哪里都好玩。对啊，到了就是一个很好的风景、空气，那么就是自由活动嘛。哦，自由活动。对，而且呢，我想花莲哪里都好玩呢，这是我们萧敬腾的推荐。是的。但是呢，你却不没有办法呢，到处去唱给我们听，因为今天只有在现场的人才可以听得到你唱歌。对，没错。所以我们刚刚。是不是可以要求一下，可以来点清唱版的吗？要不要？哎，既然花莲哪里都好玩，应该哪里都可以来唱一下。对啊。但如果搭配上有一首萨克斯风这样吹下去，更有情境的感觉的话，那首歌很有 feel 啦。对。您觉得意下如何？我想呢，今天啊，新不了情可以吗？